密码好像有14个字，14还是15？よし。尊重啊，妈的！人家能不能情人节生日有错吗？我每一年都要收巧克力大生日礼物，你知道我多想哭吗？你好过我好不？我每一年收月饼当生日礼物。哪个比较惨啊？好像都差不多了。我的情况是有时候会跟母亲节一起庆祝。我姐是最爽的，我姐双份红包。祝娜娜母亲节快乐。你知道有一次我这生日哦，前一天是母亲节，然后到我生日，然后后天到教师节。你是什么时候生的？为什么你要跟母亲节一起生？五一五，五一五换这组。五一五，嗨，检查。那时候结婚，你讲你每次都要拿月饼来当生日蛋糕吗？所以就说你是九月，就直接从、yep. 就直接把一根蜡烛插在那个月饼上面。我跟你们讲个坏消息，要不要？有没有？有没有？对，我看到在实况才看到这个血条，你怎么怪怪的？我在看直播，看直播他写的怎么只有我们的一半？他可以过来啰嗦这边吗？好，过来了，走了，好吗 ？OK， 我可以去这个了。所以结婚的生日是九月多。呀，你要送我礼物吗？并没有，并没。啊，脸要下拜好。那兔弟，兔弟生日哎。哇，兔弟生日啊。也不是很重要。是啊，不知道，好像是2月20号还是3月20号？好像跟你差不多很近耶，很远。没有，出地的生日。他生日愿望不是？他生日好像跟你很近耶。有人送他，他不是希望有人送他 Neko Para 吗？啊，是啊，送他。还有另外一颗石头没有。他的生日是不重要，没错的，可是跟他的生日太接近，我觉得有点可惜。对啊，他生日跟你生日接近啊。不管你信不信，好爆哦！是啊，刚刚石头好像打中他的头，没遇过。没有打算送猫粮给他，送他一堆猫耳，叫他自己带就好了。他不是头爆了啊？这可啊，白痴！一直播那个趴吧，都在这里吗？拿过来，拿过来，大概一个小时是被编排。晚上好，晚上好，大嫂。拜拜拜拜，你可以加队吗？拉过来，他跳要跳，不过来，那个姐要跳了，结果你先上，没有中，会，这是很会跳，我来不及看破绽，要28花圈插的，他有那个啊。冰了，好完美的空气声。不是要多送一个补丁，那个补丁好像是。没有，差点看错东西。你看我愿望清单有什么？藤原，哎，你要玩《Hot Rod》没？你有没？啊？你有那款游戏没？哪一款？就你送我的那一款啊？当然有啊，怎么可能？怎么可能我没有？然后要送你？我哪里知道？可能你发什么神经？有没有神经线错乱？然后突然间送啊？对啊，上次送你的那款是没有的，因为想看你玩的，就只是想看你猫是不是？你这样讲，没有啊，那款他再多一下子差不多了。其实我有一个愿望，你们知道吗？
怎么也玩？我想回去吃毛饭，我体力好差。那你也要吧？你是马丁路德星人。啊都他什么神啊？也要找不到出啊。嗯。马丁路德金。哈卡普伊。哇，好恐怖！谁收刀？以防万一。你明明是收工。收工。工。No！兄弟。没有猫翻是不是？我没有来喽，他差点就猫车。我冲他，冲他，冲他！他差点就能回去吃猫饭。对，我差点就可以回去吃猫饭了。免费运送有没有？免费运输费。对，免运输费。还可以免运费，超方便的这个。薪水直接从任务那边扣。哦，我靠！我这个底打他还有100啊，真假？那个底有够硬的。我底打还有100耶，你没有看到吗？腐肉大大！啊！喵！还没死啊，还没死。他死了呀！拜。到你不是我哦，没有，我也不在场啊。到我激情四射的时候，你是什么东西的？你是哦，激情四射的。打架打架打架！哇，通通打架垃圾。这个好像两个都扣了他6500。啊，麻痹了 ，nice。啊！阎王龙不要跑了，过来帮我一下！哎呦，然后就不是过来帮忙了，没有，我还是很怕。再见！不要帮我闪 ！OK， 没事，闪着。还是怕灭金跟干龙对打。自从前两天那个事件以后，我就一整怕他们两个一起打。哎，龙秘宝哎！是啊，800分数。所以你们要给他拉上来吗？拉上来，拉上来，我应该可以骑。我已经叠两个。哎耶耶耶！来，姐夫，又是你的时候了。是啊。好。来，我先吹一下底，我看一下。对啊。等一下，我喊掰的时候，你们两个要死哦。好，你可以去了。为什么会有这个东西？很正常。去吧。可以登录。哎、欸，如果它飞过来的话，我用这个可以闪吗？可以，可以闪。闪过。OK。你要会，你要会很久。有对到时间就可以闪。对，你要对到时间。呜、哦，全身黑刺。哦，我现在改大招，对后退后退后退后我觉得我应该飞得很远的啦。没有，我把影在下面开。哇，你那个真的很远。哎呀，罗，回去回去。就是要我打他几下，给他吸引更多仇恨先。为什么狩猎敌要磨刀啊？磨敌，这个叫磨敌。磨敌，不是无敌，是磨敌。磨敌，是那个磨敌，不是那个磨敌，非那个磨敌。那为什么要磨砺那个笛子？不懂，可能笛子钝了吧。哦，看到你了。yes. 你是怎么用到鼻子钝掉？打他！哇哇！睁眼！好了吗？完蛋了！好，可以了，走。喊屁喊的，我在你头上。公司员工都下班了，老板也久了，只剩你一个人看到那台。那为什么你还不走？杰斯特，你在偷用公司的电是不是？我尽量把它控制在这里哦。你们讲了吗？
有免费电力给你投，有 WiFi， 有 WiFi， 有网路，有电，有水。我要下来了，我要下来了。不知道，好像有一些公司有免费的零食可以。我想去那一种。然后不知道，你现在是嫌你公司不好吗？没有啦，我要改革的话也是可以改的，只是嫌麻烦。稍微要小心。哇哦！哇哦！哎！哇哦！哇哦！快见！哇哦！好恐怖哦！感觉打这只东西比世界杯还要更紧张。哇，我们打了。我也 miss 掉啊。一样，我也 miss 掉。哦。我只想憋牺牲池啊！你不要打我啊！回招回不到。然后你一直打我干嘛？哎，跟呢？发招，好不中。发白。喂！不不不不不！哎呦！我这里，那时候每次我喊牌的时候，一定会有人回中下，他会这样感觉。你拿到这里有炮啊？我们两个没有躲到，哦，好笑、哦。麻痹、啊，哎，没有、啊。要把你麻痹吗？他跑了，什么叫被麻痹的？正中点，哎，找不到，好他又走到那个位置，怎么感觉这个任务要给我了？加油，没有，我发觉一种比较容易赢的东西，除了你站在入口，我吹一滴，我拉了，过后他看到你过后，他会直接跑上来。刚才两次，对你站在这里，我吹一滴，你们的防御没有了哦。还是你们要无视我，你们先这无视我没关系。姐，对不起，我错了。嗯嗯，听到的话都坐那边。好，可以了，滚。好，我去拿暴力结晶，你们自己小心啊，拜拜。嘟嘟嘟嘟嘟嘟嘟，我劈！哎呀，弹刀，尴尬。打了哟。死了吗？咦咦咦！看到腐肉没有？你看到腐肉吗？有，冲上去！有，来！啊 ，OK， 看来，会不会冲到我这里啊？不会，他没有。麻痹，啊，先麻痹他。麻痹啊！来是，打头。嗯，你们打头吧，我切尾巴。哎、欸，算了，你看，掉头了，好死。嗯，吃骨头了。结果我到现在还没吃猫饭。嗯、我把你们留下来呀、啊。可以啊，好恐怖，好恐怖。很凶呢，我们这场猫几次啊，球姐？零。好、oh, ，nice。零。哎、欸，你自己跑下，自己跑下。你不要在我飞在空中的时候受伤好不好？我很怕。啊，好。OK， 可以了，你可以去受伤了。哈哈，哎，他也受伤。没有，刚好啊，转身打到，停啊。停啊。Nice。哎呦！哎，我们的阿努卡巴不要死了，不要输给一个没有吃猫饭的人好吗？来了 ！Oh no！ 是，哦，不知道，他其实冲我，只是辅助在后面。Oh no！ 啊！哎，没事。哇，我还骑不上去，第几次？我去，
第二次成绩是比较高。哇！兄弟，兄弟，来这步，有的留吗 ？Nice。好，回下来吗？还要停下来吗？还停下来吗？还留，还留，还留，还留。那我们试试。兄弟，兄弟。啊，谢收尾。呜、哦，看起来很凶哎。哇，打得到吗？打到，可以。啊！这真的会死人啊！你还没吃猫饭哦，我还没吃猫饭，越来越少哎。没有，应该是说我这整场都还没吃猫饭。好像不漏，不漏。拜。没有。娜娜。哦，幸好我跳，不然我现在应该是猫猫回家。哎、欸，能溜吗？能，啊，两次机会。嗯。是我错觉，还是他完全没有发现到我？我上不去，我上不去。他一直追着我，好恐怖哦！一下怎么样？他视野完全没有我，然后嘛，我就嗯。哇，几十来了！哇！哇！你又在我在飞在空中的时候受伤。没事没事，你们可以留他。我没有，我需要磨刀一下，我刀整个黄色去哦，从白色砍到黄色啊！我靠！哎，我没有药水啊。嗯。啊啊！哎，药水，一千面，一千面。Oh no！ 我的，我的，嗨！我有没有事？哇！几呢？好死啊！600620，溜了，溜了，溜了！哇！他这场还麻了几次啊？三次。OK，Nice！ 零猫，没有吃猫饭打到这样了。不吃麻烦打得比较吃鸡哦，不吃麻烦反而打得比较顺，什么鬼东西呀？啊，那上次四个人都不要吃麻烦，不可以哦，假的要吃哦，不吃不用走。Hello， 没有吃了也是一下死啊，那八没有啊，没有啊，看艾伦没有死掉啊，他剩下那一滴滴的血，没有，因为是没有讲拜，拜拜有诅咒是不是？没有，艾伦，嗯。你应该要用那句话拜，哦拜，可以，今天坏事。我觉得这可以放 YouTube， 没吃猫饭打地仗。我还穿这一套盛装，哎呀，完全没有输出，饿着肚子打力，完全没输出。可是我上来刚问你 ，Flo， 是啊，我在讲吗？